它是美军优秀的主力运输机，问世60多年来一直勤勤恳恳工作，平平无奇的外表下呢，却隐藏着强大的性能。今天老兵就来和各位聊一聊这款运输机中的魔改之王 C130究竟有多全能。C130运输机呢，可以说是世界上最成功、最长寿，而且生产最多的现役运输机了。如果单从外形上来看呢，这款运输机实在是没有什么亮眼之处，但机不可貌相。C130长得确实憨了点，但是作为一款运输机，长相从来都不会影响其性能的发挥。C130纯就是那种实力型选手，而也正是因为其优秀的性能，让美国一直都舍不得将其抛弃。台湾军方呢，对此也十分心动。因此，在早期台湾就屡向美国提出想要采购 C130的意向。一直到1984年6月18号，美国国会通过了军售法案，同意向台湾出售12架 C130H 型军用运输机，以取代 C119运输机。而除了运输机型之外呢，台湾还拥有一台神秘的电子战型 C130，它被台湾空军列为最高的机密等级。除了日常的飞行和演习之外呢，几乎很少在基地开放时展示，也是台湾目前唯一一架电子战和电子情报飞机。它就是 C130HE 电子作战飞机，代号天干。该机的原型呢是 C130H 运输机，由台湾中科院和洛克希德马丁公司一同改装的，其中中科院负责为其研制电子战系统。该机可以对防空雷达进行干扰，并且进行情报收集，而其基本性能与 C130H 相同。它的发动机为 T56A15 涡轮螺旋桨发动机，最大速度为 0.49 马赫，最大起飞重量为73100公斤。而为了适应在高空长时间飞行， C130的驾驶舱以及货舱备有加压舱。至于 C130的航电系统，包括了气象雷达、多普勒导航雷达等。其外形呢与其他 C130H 分别不大，只是在机身各处加装了一些天线罩以及天线。配备的电子干扰及侦测设备与其他的 C130H 有一定的不同。该机在1995年完成了系统整合和飞行测试，现隶属于台湾空军第439联队第20大队第6中队。它在台湾呢极少曝光，一般只有在执行特殊任务时才会出现。而由于其机鼻下方的天线像极了法老王的胡子，而该机呢也被台湾网友们取了一个法老王的绰号。那么如此优秀的飞机究竟是如何诞生的呢？我们接着往下看。在二战结束后，由于苏联和欧美盟国之间的矛盾逐渐激化，为了向盟国施压，苏联封锁了所有通过西柏林的陆上道路。他以为这就可以逼得盟国让步，但是事与愿违，盟国压根就没想过搭理苏联。但是为了援助封锁区内的居民，盟国展开了长达1年时间的空运行动。无数的救援物资从天而降，这也让西柏林的居民得以生存，苏联的计划也不了了之了。而且正是因为这次的大空运事件，让各国充分认识到了运输机的重要性。而此时刚从美国陆军独立出来的空军，在1951年向各大飞机制造公司发出了关于新型运输机的技术招标，其主要要求是飞机在运送92名步兵或者64名全副武装的伞兵时，航程至少要达到1980公里，最大载重要达到13608公斤。这个数字呢，也是根据当时美军大多数大型的军事设备而来的。在得知这个消息后呢，洛马公司著名的设计部门臭鼬工厂很快就拿出了自己的设计方案，并且成功在一众对手中脱颖而出， C130就此问世。该机采用了涡轮螺旋桨动力加低翼载荷加强化抗战损生存能力三者相结合的核心设计取向。虽然涡轮螺旋桨动力在高速飞行时阻力较大，但是低速下效率很高，因此通常在起降能力上要显著优于相同级别的涡扇动力。而且该机的机翼、尾翼和气动操纵面等部位的面积都设计得非常大。采取这样的设计呢，一方面是为了让飞机能够在更低的速度下获得巨大的升力，迅速离地升空；另一方面呢，也是保证飞机在遭受防空火力袭击时，或者是恶劣的气候地理环境下，依然能够保有更大的生存和飞行操纵能力。因此，在这种设计的取向下，该机的机翼面积达到了162平方米，翼载荷惊人的小，按空重计算只有214公斤每平米。
而和它吨位和尺寸近似的安12运输机，空重更大，但是机翼面积却仅有不到122平米，翼载荷高出了1/3以上，达到了293公斤每平米。这也使得两者的低速飞行能力出现了极为巨大的差异。C130的低速速度只有185公里每小时，安12则达到了248公里每小时。这数十公里每小时的速度差距，不仅会使两者在起飞距离上出现巨大的差异，导致了截然不同的战场环境适应能力，还决定了两者在载重飞行状态下有无与直升机进行协同编队飞行的能力差异。首架量产的 C130A 在1955年4月首飞，它采用高单翼4发动机、尾部大型货舱门的机身布局。这布局呢，也奠定了战后的中型运输机的设计标准。此后，绝大多数中型运输机都没有跳出 C130的这个框架，许多的重型运输机也都采用了相似的设计。因此说 C130是当代运输机的鼻祖，也并不太过分。该机最大的特点呢，是力求满足战术空运的实际要求。它的铝合金半硬壳式结构机身大型的尾部货舱门就是一个好例子。这一设计虽然是起源于2战中的军用滑翔机，但是将其完善并且推广的却是 C130。它的货舱门采用了上下2片开启的设计，能够在空中开闭。在空中呢，舱门放下时是一个很好的货物空投平台，尤其是掠地平拉空投的时候，在地面呢则能成为一个很好的装卸坡道。除此之外 ，C130的主起落架舱也设计得很巧妙。起落架舱收起时处在机身左右两侧旁凸起的流线型舱室内，这个设计呢，使得起落架舱不会占用宝贵的主机身空间，大大方便了货舱的设计，并且使得主机身的结构能够连续而完整。而且该设计另外的一个好处就是其左右主轮距较宽，在不平坦的简易跑道上稳定性好。当然，这么做呢也有明显的缺点，那就是其凸起的起落架增大了飞行阻力。不过在总体上呢，还是要利大于弊的。因此，这样的设计也被之后各种运输机沿用，并且 C130的起落架舱还装有用于启动4台主发动机的辅助动力装置，在战地条件下不需要地面设备的帮助就可以起飞或者移动。而它的高单翼设计既可以留出足够的离地距离给螺旋桨，又使得机身能够贴近地面，十分方便装卸货物。总而言之呢 ，C130在设计上是相当不错的，这也使得其发展改进的余地很大。它的飞行特性能够使其携带装甲车辆或者轻型自行火炮，强行降落在较短的土质跑道，甚至是平坦硬地上。这可以让它的使用者在低烈度冲突时迅速形成压倒性的火力优势，也能够快速地将直升机部署到几千公里之外，使其具备远超自身航程的活动范围。但事实上，在近些年来，大多数强国对弱国或者对动乱地区的干涉作战，都是通过这种方式快速部署地面重型火力和空中机动力量的。如果各位细心地观察 C130家族的历史，就能发现，该机之所以广受欢迎，关键呢在于它的设计能够针对性地解决战术运输机中的大量痛点。也就是说，只要这些痛点问题一天不消失，那么类似 C130定位的战术运输机就不会被时代所抛弃。这也是 C130家族能够长盛不衰并且不断壮大的关键原因。C130第一种批量生产型号是 C130A， 它采用爱立讯公司的 T56A1A 涡轮螺旋桨发动机，有效载重是15876公斤，航程为3520公里。而最初的27架 C130A 使用的是 AN-42 雷达，后期呢又改为 AN-APN59， 其机手呢也因此增大，使它获得了小木偶鼻子的外号。该机型共生产了231架，其中呢出口澳大利亚11架。在其交付使用后的2年呢，第一种改进的 B 型在1958年11月首飞。它使用的是4叶螺旋桨，换上新的发动机后呢，其最大起飞重量增加到了61236公斤，并且在它的中央翼段还增设了内部油箱，航程也随之增大。为了适应更大的起飞重量，工程师对它的机身结构进行了加固，并且加强了起落架。该机在1959年6月12号交付使用，共计生产了230架。C130虽然名为运输机，实际上呢早已经兼顾了多种角色，可以说是几乎无所不能。
无论是运送武装力量、医疗救援货物转运等任务，还是空中打击、搜索救援、气象观测、空中加油以及空中救火等，他都能够胜任。而且他曾经还客串过轰炸机这个角色，携带那些尺寸大到 B-52都无法承载的巨型炸弹。似乎除了没能和战斗机一较高下之外呢， C-130 把所有空中平台能干的活都干了个遍。当然，和那些虚名相比， C-130 所引以为傲的主要还是其过硬的性能。其超强的刹车和反推力更是让它获得了超短运输机的称号。当然呢，这个短指的是它的起降距离非常短，不仅能在航母的甲板上进行起降，就连足球场大小的场地它也能够进行着陆起飞。很多人都认为，由于航母甲板的面积没有陆地机场那么长，所以只能使用弹射器和拦阻索来起降专用的舰载机，而且飞机体积不能太大，否则根本没法实现起降要求。而事实上，只要尺寸和重量合适，任何飞机都能从航母上进行起降。早在二战时期，美军就曾使用过 B-25 轰炸机直接从平甲板的航母上起飞，对日本进行了著名的杜立特单程轰炸。战争结束之后呢，美军也一直在寻求航母配备大型飞机的探索。在1963年的时候，美军脑洞大开，准备在不用弹射器的情况下实验 KC-130F 大力神空中加油机的航母起降实验。如果这次实验成功的话，将会对海军战斗机有着极大的提升。洛克希德马丁公司立马开始了对其进行实验的运输机改造。最终，这架 KC-130F 依靠自己的刹车和螺旋桨反推，成功的在弗莱斯特号的甲板上21次起降。体积巨大的大力神运输机的翼尖距离舰桥仅有 4.5 米，起飞重量呢在54到55吨之间，起飞滑行距离约为240米。在降落时，大力神呢则是启动螺旋桨反转，仅用80米的距离就稳稳地停在了甲板上。但尽管实验取得了成功，但是大力神运输机却没能得到海军的认可。航空兵们认为，大吨位、大尺寸的重型飞机在航母上起降仍然有着许多的缺陷，不仅对航母本身造成损伤，还会影响其他战斗机的甲板调动。最终呢，海军也不得不放弃了这个天马行空的计划，转而使用只有大力神1半重量和大小的 C-2A 灰狗舰载运输机。最后，美国海军得出结论 ，C-130 运输机是完全可以在航母上起降的。尽管如此 ，C-130 也成为了美军迄今为止在航母上起降过最大最重的军机。然而，更魔幻的呢还在后头。到了1980年，在伊朗人质事件发生后呢，美军为了能够安全地营救人质，开始了对 C-130 运输机的又一次魔改，也就是给大力神屁股插上火箭，从而实现在106米长的地面上进行超短距离的起降。利用火箭反推助降时 ，C-130 给人一种垂直起降的感觉。不过，由于后来在一次试飞中呢，飞行员操作失误导致坠机，该型机也就没了然后。但是即便如此，也不影响大力神是一款优秀且全能的飞机。在 C-130 的家族中 ，AC-130 空中炮艇那是一个不得不提的传奇啊！它是美军在绝对空优下对地打击的王牌。该机的发展起源于越战，首次出场就炸毁了1万余辆军用车辆，有力地支援了无数次地面营救行动。因此，该机也被美军形象地比喻为空中战列舰。它装有强大的机载武器系统，侧面发射的武器系统与精确传感系统和火控系统高度集成，具有远程飞行能力，火力十分强大。在战备飞行时呢 ，AC-130 可以携带10吨弹药，其高爆性的105毫米炮弹，每一枚都装有2.2公斤的 TNT， 能够轻易炸毁建筑物，杀伤半径近1400米。在它的驾驶员座舱后边还有2枚20毫米的火神炮。只需要机身下方的摄像机确定目标，它就会发出致命攻击。它可以无休止地在敌人阵地上空周围徘徊，发射密集的火力。不过，随着时间的推移，原本的 C-130 在技术上已经有些落后了。但是洛马公司却并没有选择另起炉灶，而是选择了对该机的发动机和航电系统彻底更新，研发出了 C-130G 型。该型机在保留了与 C-130 相同的整体布局同时呢，换装了劳斯莱斯的 AE2100D3 新型涡桨发动机。这款发动机呢，继承了前辈14阶段轴流压气机设计，具有可更换的钢制叶片和轮叶，比叶轮更可靠。但是呢，重量也更重，
在换发之后呢 ，C-130J 比上一代的 E-H 型飞行能力显著提升，航程增加了近一半，最大飞行速度也增加了21%，起飞距离缩短了41%。从这里呢，也能看出一台新的发动机对于老飞机的性能提升是有多么显著。而除了发动机之外呢 ，C-130J 的另外一个主要提升就是其航电系统。它采用了当时最先进的数字式航电系统，并且使用了可折叠宽视场衍射平视显示器，比环球霸王更加先进。该平视显示器具有更宽的视角，能够提供如高度、角度、滚转率、飞行路线、空速、垂直速度和方向，可以减少空投、空中加油、起降时飞行员低头看仪表读数的时间，大大提升了飞行员使用的便利性。由于驾驶舱内空间广阔，机组虽然是2人制，但仍保留了第3个座位，并且在该机驾驶舱仪表板上还装有4具彩色液晶多功能显示器，每个显示器呢可以显示任意12种不同内容，包括飞行、导航和机内系统等信息。飞行员佩戴夜视仪时呢，也能正常观看。相较于以往数量高达90个，让驾驶员眼花缭乱的传统电机式仪表，这个改进呢可以说是改到驾驶员心坎里了。其中值得一提的是，该型机内外都采用了大量的能使夜视仪观看的灯光照明设备。以往空勤人员佩戴夜视镜时，普通的白光照明装置的灯光会被夜视镜大大的增强，佩戴者呢只能看到白茫茫一片。而有了专用的夜视照明装置后，这型的空勤人员不再需要打开白光灯就能够正常运作，隐蔽性大大改善了。当然，由于其发动机的功率和 T56 发动机基本相当，因此该机的最大运载能力也是20吨，并没有追求更大的运载能力，其机身和货舱也没有进行拓宽。从 C-130J 诞生之后呢，就受到了许多原先购买过 C-130 买家的追捧，印度更是一口气买下了12架和 C-17进行高低搭配。而法德等国家呢，在购买 C-130J 的同时，也买了带有软管加油系统的 KC-130J。该机呢是美国陆战队大批购买的多用途运输加油机，是 F-35B 和 MV-22的绝佳拍档。而近年来，陆战队还广泛使用 KC-130J 搭载海马斯多管火箭发射车进行快进快出的跳岛作战。同样 AC-130 也迎来了它的升级，除了前后各一门30毫米和105毫米的祖传大炮之外，它还可以发射地狱火导弹，对敌军进行外科手术般的精准打击，这是老 AC-130 所不具备的。同时升级后的 AC-130J 还具有比以往所有 AC-130 更先进的雷达、航电和电子战系统。不过该机的服役时间比较晚，直到2018年才开始服役。本期视频划重点啊。第一 ，C-130 虽然名为运输机，但是实际上是个兼职小能手。第二 ，C-130 的核心设计为涡轮螺旋桨动力加低翼载荷加强化抗战损生存能力。第三 ，C-130 可以在航母上进行起降，只不过弊大于利。第四 ，C-130 的成功在于它针对性地解决了战术运输机中的大量痛点。好了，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各位老铁认为 C-130 还能继续服役多久呢？欢迎在下方的评论区留言。对本频道感兴趣的朋友，请点击下方的订阅按钮。我们下期再见。